宋祖德有何居心？炮轰谢娜攻击周杰伦，网友真当自己是崔永元。最近娱乐圈最大的好事无异于是女神张馨予找到了自己的真爱，和特种兵何洁结为连理，两人在节目中相识，互动之间生出情愫，最终牵着彼此的手在神父面前起誓，也非常浪漫。而就在最近，宋祖德就着大戏只是炮轰主持人谢娜之后，又转手攻击周杰伦，他有何居心？8月7号，就在张馨予公布婚事后的第三天，宋祖德在微博上炮轰谢娜，说谢娜这个势利眼，利用台里关系为自己谋私利，看不起不红的人，当初更是轻视张馨予，建议湖南卫视开除谢娜。相信很多观众看到这会疑问，为何谢娜会背上轻视张馨予的罪名呢？原来当初张馨予上快乐大本营时，谢娜因为和李晨关系好，就没怎么搭理张馨予，然后就被宋祖德抓住了这个点，疯狂攻击谢娜。说实话，谢娜作为主持人不搭理嘉宾确实有点不对，即使李晨是她的好朋友，但是小编不理解的是，这期节目都已经过去好几年了，为什么当初宋祖德不站出来指责娜姐，而是在如今张馨予公布婚讯才跳出来，他这不是明摆着蹭热度吗？也许私底下两人早已经和好，他这样公开指责不是故意离间两人的关系吗？他到底有何居心？而宋祖德炮轰完谢娜后，又转身去攻击周杰伦，还吐槽周董唱功不行，普通话不标准，玩游戏更是误导小孩子。其实仔细想想，他这段话其实什么也没有说，周杰伦靠的本来就不是唱功，是才华，而且他说他听不懂周杰伦的 rap 在唱什么，他估计都不懂 rap 什么吧。玩游戏这件事情虽然不好，但是周董也没有教唆粉丝去玩，自己图个开心，他如今抓着这些无关紧要的事情喷，到底有什么用意？想火还把林俊杰搭进来，他知道两人的关系有多好吗？大家都知道，前段时间崔永元为正义发声得到了不少的支持，难道宋祖德也想成为下一个崔永元？小崔老师批判的都是实实在在的黑暗，并且实际证据充足，他就只能拿着一些鸡皮蒜毛的小事在微博上说长论短，着实让人感觉有点厌恶。有网友看到后也是吐槽道，真当自己是崔永元了。在小编看来，他更像是一位在背地中嚼人口舌的长舌妇，你们认为呢？